来，愿望乘胜追击点火。19、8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开手！解说员啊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，有没有？我会为大家服务来解说。弟弟每个礼拜的压力很大，都会想要来这放烟火，解放压力。骑车就好啊，来照相。大炮敢放啊！我要不呀，不打。哎，小笨蛋呐！哎呀，走，我这开开啊，你炮轰大炮啊！滴，我这嘣嘣，耶！你用一个空啊，有无？哎，你跑的空啊。